世界红茶发源地在中国福建省武夷山市自然保护区内，红茶原产地界定范围为方圆565平方公里，海拔600至1800米，地产包括武夷山市、青阳市的两个镇和5个自然村，共32个居民点，区内有589户居民，总人口2453人，周边还涉及4个县市、6个乡镇、13个村的10694名群众。这里是保护区的李家塘界碑，建立于1997年，界碑上一面写着建阳，一面写着保护区。这条通往保护区的809县道是解放初期建造的国防战备路，叫少同公路，从少武通往桐木村。2006年重新翻新，改名为809县道。从界碑往里行，就是我们今天要介绍的凹头村。这是国家公园的野塘哨卡，进入这个哨卡就进入国家公园。这里就是武夷山国家公园野塘哨卡，未经许可是不能通行的。它属于建阳市黄根镇管辖的自然村，地处建阳市西北侧，北临武夷山桐木村，南接少武市观音坑，西侧是华东最高峰的黄杆山。它位于产地的核心区域，凹头村村部在海拔1000米左右，由李家塘、道水等3个小组组成，共有110多户家庭，总人口约522人。北宋宣和年间，江西陆氏迁至凹头村，开启了村子的历史。村子周围的地势陡峭，耕地面积很少，村民以茶叶和毛竹产业作为主要的经济来源。为了保护自然环境，近年来禁止村民砍伐竹子，国家给每位村民每年2000元的补助，未来将逐渐停止自然保护区内所有竹子的砍伐。现在的村民主要以制茶为业，每家每户都有10几亩的茶山。保护区内寸土寸金，在住家的房子建筑面积上有严格的规定，原房拆旧建新，每人住房面积为30平米，对于新增人口只能在原有的地产面积上新增30平米，住房和私人菜地的土地属于个人所有，茶山属于集体的，以承包形式划分给每家每户。从哨卡上来500米就到了凹头村一个自然小组，叫李家塘。从界碑往里行500多米，就是位于海拔725米的李家塘。李家塘有28户村民，113人，每户每年平均制茶收入在8至9万人民币，收入高的可达50-60万人民币。在李家塘住着一户人家，户主傅华彪，他是正山小种红茶制作传承人。傅家先辈是从凹头的大竹篮迁徙到李家塘。大竹篮四面高山，中间盆地，古代有出省官道横贯其间，国外的传教士在那里传教的时候发现了许多世界上罕见的昆虫，因此出名。大竹篮历史上曾是人口稠密的村庄，解放战争时期人口大量外迁，余下数户在解放初期迁出，合并于凹头村。傅家祖辈以打猎和制茶为生，平时也会将毛竹烧成茧，拿到市场交换其他的生活用品。茶叶制好后，用挑夫步行2天到江西河口的码头，现改名为永平县，通过船只将茶出口到世界各地。到了傅华彪的父辈成立了自然保护区，保护区内不允许狩猎，村民就以砍伐竹子和制茶为生。祖辈制茶是没有机器设备的，白天采集茶叶，傍晚用铁锅放在地上，用手揉捏茶叶，因为茶叶量大，用手揉捏不动，就用脚踩，直到茶叶成条形，再进行发酵，再放到太阳下晒干。传统的镇山小种红茶是用马尾松烘烤，使茶叶有种特殊的香气。这种茶往往出口到英国，因为英国人喝茶喜欢加牛奶，这种工艺烘烤出来的红茶与牛奶一起冲泡，香气更浓，被英国人接受，它是红茶制作工艺中的一种。成立保护区以后，保护区内不允许砍伐树木，也不允许区外砍伐的松树进入保护区，因为松线虫容易传染，会导致整片森林的松树死亡。没有松树就无法用传统的工艺制作红茶。后来有了机器设备，用设备烘烤，现在制作的金骏眉、银骏眉、小赤柑都是用现在的机器制作出来的。从小傅华彪就跟着父亲在山上打猎，猎物主要有山脊、羚羊、野猪、野鸡、黄腹角雉。黄腹角雉现已是国家一级保护动物，他们打猎用的是土枪，当地人叫它土铳，就是用旧房子的泥巴带有盐性很重的土放在锅里煮，当水煮干之后就会生成黑色的盐硝，碾成粉末作为燃料放在土铳里打猎，接近于火药枪，还会将旧的铸铁锅收集起来，
或捡一些不用的钢筋，等待烧铁的外地人跳着炉灶进山，用火炭将旧铁锅和钢筋烧成铁水，用一个容器装满水，再用一个毛竹片将铁水倒在毛竹片上，铁水就会变成一粒一粒的跳起来，落在水里变成铁沙。铁沙有大有小，用筛子一筛，将大小铁沙分开，小的打小动物，大的打大动物。成立保护区以后，这些枪支都上缴到派出所。现在村民没有一户人家有枪，原有持枪的村民都是有持枪证的，也都全部上缴了。1983年，在集体生活的年代是比较苦的，家有五个姐弟，上有一个姐姐，下有三个弟弟，在男孩中排行老大的傅华彪，初中没有毕业就回家帮助父母持家，就是能让弟弟们上学。当年19岁的傅华彪，在一家人居住的两层矮小木屋旁增盖了每间3米乘3米宽的3间木屋。造房子的原因是父母要孩子早日成家。21岁时，经朋友介绍，与父母为湖南籍到福建参加水利工程建设的李宏伟结婚，当年生下女儿。当年村里没有商店，生活非常不方便，华彪在李家塘开了第一家小卖部，从黄坑镇进一些日用品在村里销售为生计。那时村里没有汽车，傅华彪买了一部手扶拖拉机，平时帮助村民亲戚朋友搬运东西，黄坑镇有赶集的时候就用拖拉机带村民去赶集，每人收5毛钱，进山出山每人1块钱，到后来收到5块钱的时候就没有开拖拉机了，因为有了汽车。傅华彪这拖拉机一开就是9年，他是村里第一位开小卖部的，也是第一位卖手扶拖拉机的人。1994年，傅华彪又盖建了现在的新房子，与父母分开居住。当年儿子就出生在新房子里。当时村里有计划生育，允许一对夫妻生育2个孩子，但要相隔8年。那一年，傅华彪经过村民投票选举，当上了村委委员。2届村委之后，大家推选傅华彪竞选村主任。1997年，没有经验的傅华彪落选了。2000年，村民又一次推荐傅华彪进入支委。2003年，竞选担任村书记，连任2届后，又被镇党委任命为第一村书记。之后被调到黄坑镇镇政府的林场任副书记，直到现在。早前李家塘没有人制茶，只有凹头村村部的村民有制茶。1994年，村里为了发展李家塘制茶业，让傅华彪用他的手扶拖拉机将李家塘的茶叶运到凹头村村部加工，这样非常的不方便。为了照顾李家塘的村民，村里在傅华彪家后面盖起了茶厂，买好了制茶机器。当时李家塘没有人会制茶，就让傅华彪承包茶厂。当时傅华彪找了一位村民一起将茶厂承包下来，他们制作的是乌龙茶。当时红茶不值钱，市面上流行乌龙茶，将镇山小种的茶青加工成乌龙茶。用镇山小种的茶青制作出来的乌龙茶品质相当好，岩茶发源地兴春镇就是用李家塘收购的毛茶，当时傅华彪就是专门加工乌龙茶的毛茶，做好之后他们来收购。当时的毛茶是5块钱一斤，因为品质比凹头村的还好，多加了5毛钱。傅华彪从小就跟着父亲制茶，父亲是他的制茶师傅，子承父业。他21岁开始正式以制茶为业，父亲辈完全是手工制茶，手碾后放在箩筐里发酵，再放到太阳下晒，晒干后放到烘烤笼里用竹炭烘烤，茶叶就更香了。如果没有烘焙过的茶，就会有太阳味儿，不太好喝。当时傅华彪向父亲学的是红茶制作工艺，因为当时红茶不景气，没有市场，制作出来的红茶自己喝或送人，所以傅华彪开始拜师学艺制作岩茶。想知道世界顶级红茶的制作全过程，请不要错过下期的视频，跟着傅师傅开山，一起领略世界自然遗产地的生态茶园。